得呀！来广东啊，竟坐了一次过山车啊，从夏天直接到了冬天。昨天还穿短袖，今天穿个厚棉袄啊，还风吹得头疼。今天虎哥呢，给我们找了一个小山塘啊，他说是一个废弃的一个小山塘水库，以前在这里面钓过，有板鲫。板鲫这个东西我还不会钓吗？有口不，桂龙？没动，没动作，还啥寸草不生。小伙儿，你咋这么不讲武德呢？嗯，台子都不搭，能钓到鱼？看我怎么收拾你啊！饵料掀开，今天呢，搞全能新香啊！吉星，不知道这里面有没有罗非仔啊？管他3028，搞了再说。这个天气，估计有口都难。窝料也一起开了，今天用这个自强黑坑来做点窝，加上9米。这个拉饵的水啊，1比1。自强黑坑呢，这块饵料啊，这水比啊，开闪泡呢是1比0.7，钓软黏饵呢0.9、1比1都可以，但是吸水的时间啊，最少要5分钟以上。天气冷呢，要10分钟，一定要让它吸透，吸透了之后呢，它才会 Q 弹。今天的风啊，是有点大哦。估计北风呢有个4、5级了，杆子就不用长了啊，搞个7.2米的，先把我这个窝给它整下去，不搞远了啊。你要打满杆，这个窝啊，那8米1、9米的杆子才能钓到窝点。走你！这个好像还远了一点。鲫鱼，你这是啥呀？啥鱼啊？这不是有纹身的吗？这个天气啊，能开个张上条鱼，已经都很不错了啊。罗非是无效鱼种啊。正好嘞，又对着风。杆子今天用的是还是7.2米的张剑，主线呢是1.0的，子线0.4的，钓到5号的秀钩。我觉得这个天气鱼的口啊应该会轻，不会重，所以说把这个线组啊钩子都用的精细一点。浮漂我调的一个4目半，慢慢找底啊，初饵来找。钓到一个3目多4目，走你！走你！有戏哦！看，桂龙，你有这玩意吗？桂龙，让你钓罗非，这才是目标鱼啊！你看，双钩都吃进去了。那家伙用我的饵料钓一条那么大的罗非，在那里呱呱叫。看我这个鲫鱼。你看这个金钩还能现在就不一样，你看吃我的打龟。这个土鲫鱼也漂亮啊！哇塞，这广东有这个鱼钓真的可以。走你！
那小鹰口。哟，这条鱼有点分量，不是带纹身的吧？哟，贵农啊，贵农，这是啥？哎呦呦呦，哎呦，别跑别跑，别慌。这个金鱼不香吗？这个不香些吗？不比带纹身的好吗？来了，小家伙。嘿。走你！哎呀还，看看，哎，这个好像有纹身哦，有纹身的来了，嘿嘿，有纹身的来了，伙计！哎呀，小家伙呀！哎，哟。这好像又是个带纹身的，嘿，这个天气啊，这么大个风，其实这个鱼情还真不错，好玩。哎，走你！可以，嘿，咦，还这么小的？走你！嘿，这咋么越钓越小了呢？来呀！就问你们慌不慌啊？贵农，慌不慌？走你！哎呀，哎呀，哦呼！我的个乖乖，好宝宝，好宝宝！哎呀！这个天气，这个温度，冻得鼻涕双流，这个罗非口还不错啊。这个颜色就漂亮了，看，绿色的。贵农，那叫青色。怎么说？怎么说？嗯，你别换竿了，调漂了，没用的。连竿了，连竿了，连竿了，我看，不得了，一个花的，一个白的，来了，心里不痛快了吧？还往回缩一点，你看，这个又有纹身，哎，扳机。好宝宝，就问你溜不溜？帅！我什么也不说，一竿，哎，这个演员太小了。我什么也不说，竿竿都有口。哎呦呦！好宝宝，嘿嘿嘿嘿，这个罗非其实也怕冷了，它也怕冻。诶，
罗非也漂亮。哎，又一个大的。这家伙！哎呀呀呀！我点4的线呢，大哥，大哥，别跑！哎，快点，别磨了，这个线太小，的牙子上面一磨就没了。哎呀，太爽了！走你！哎呀，我窝里面全部来罗非了，没有鲫鱼了，窝里面全是罗非。哎，鲫鱼又来了，鲫鱼又来了。走你！来了一群罗非，霸了窝，没有鲫鱼了，底下来了。嘿，鲫鱼又来了，来了，嘿嘿，蚊子也是肉啊，嘿嘿，哎，小瓜子，东风吹完了，北风吹啊，吹得2个鼻涕都流出来，太冷了，今天。这边的温度啊，我感觉比我们那里0度都还冷。今天冷是冷啊，但是没想到这个口会这么好，搞了一大盆哦。一开始呢，来了一些土鲫鱼啊，你看这种金黄色的土鲫鱼。后面罗非进窝了之后啊，就没口了。这个罗非。贵能师弟说是尖嘴飞，好像还真的跟我前几天钓的那些罗非长得不一样。这个鱼好漂亮啊！太冷了，可能是今天这个窝也做得好了，还是全能星吃得好啊！走你！今天应该是来广东钓的最开心的一次，这个口啊，这个节奏啊特别好。就是天气太恶劣了，实在是顶不住了，收了，拜拜。